来继续来看中华职棒中信兄弟这队的啦啦队，今仔日来公布着新赛季啦啦队的名单，加入2个新的成员，2个拢是韩国的水果牛仔，一个叫做边和绿，一个叫做李丹飞。 穿黄金叶的新制服，中信兄弟的加油队将活跃，同齐跳新一季球赛步道。人气成员春春和新加入韩国籍成员边和绿，徛伫咧中，互现场的相机是一张接一张翕。 2位韩国籍成员，那作为跳经典的舞蹈，嘛来闹欢喜，互民众感觉有够厉害。大家好，我是李丹飞，很高兴见到大家，让我可以来到台湾跟大家见面，很高兴。对于威胁感，我自己是觉得。 没有太大的感觉，我是觉得还蛮开心的，因为就是看着 PS 越来越壮大。新人加入，春春真有自信讲无压力，不过赶快是本土人气加油队的队员，林湘离开乐天加油队转战未转量，到平民媒体压了，一直开100万才当切割履历去。冇听讲林湘离开了后，乐天加油队就要求继续签合约的查某囡仔，拢要签林湘的条约，规定1年来拢未当加入。 其他球团的加油队其实我们大概有听说其他的球团可能就是说第2年不能转队，你一定要隔1年转队，然后不然你可能就有违约条款。但 PS 今年是第11年嘛，我们从来都没有改过我们的合约，我们甚至也是中职唯一一个之前我们有一个队员叫璇璇，他是有宝宝的，他是有小孩的身份加入我们的队伍的。对这件代志，林湘的经纪人李乃嘛回应讲，报道内容。 有真侪唔对，伊冒签保密的条款，无方便讲收车。不过强调甲乐天无关系，乐天加油队嘛暂时也未做回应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